有缘人，你知道吗？有些事做不成，是上天在保护你。有一句话叫福祸相依，很多事都是有定数的，得到未必是福，失去未必是祸。可能冥冥之中，你做成了这件事，圆满了，那就会出现问题了，停电了，外卖弄洒了，赶不上车了。要允许坏事的发生，因为坏事的尽头就是好事。经历挫折是为了让你成长，让你疲惫。累了呢怎么办？累了就是提醒你休息。失去离开了是为了遇见更好的，所以现在做不成的事不代表以后做不成，只能说明时机未到。时机一旦到了，挡都挡不住。不要悲伤，你失去的任何东西都会以另一种形式回来。遇见是因为有债要还，离开是因为还清了。前世不欠，今生不见，今生相见，必定亏欠。缘起，我在人群中看见了你；缘灭，我看见了你在人群中。如果流年有爱，就心随花开；如果人走情凉，就手心自暖。不要害怕失去，所有失去的本来就不属于你。也不要害怕伤害，能伤害你的都是你的结束。你以为错过的是遗憾，其实可能是躲过一劫。别贪心，你不可能什么都拥有；也别灰心，你不可能什么都没有。所愿所不愿，不如心甘情愿；所得所不得，不如心安理得。有一种人的命是受上天保护的，这种人明明非常优秀，却始终默默无闻，总是差那么一点火候。千万不要着急，有些事你总是做不成，有些人你总是得不到，这都是上天在保护你。有的钱赚到了未必守得住，有些人得到了未必是福，反而是一种祸患。你的成就是一个定数，什么时候来，什么时候走，什么时候完成，早已被安排好。是你的，迟早都会归你；不是你的，掉到你手里也接不住。少年得志未必能精彩到老，青春貌美未必能幸福美满。很多人靠运气成功，但又靠实力失败。有的成就来得晚一点，反而更加稳固；有的人姗姗来迟，反而可以陪你更久。别抱怨，别生气，上天在以另外一种方式保护你，成全你。一个人的磨难有多大，福报就有多大。只要你能坚持下去，就有浴火重生的那一天。届时一切阻碍你的人都将成为你的垫脚石，你会把他们统统踩在脚下。无需羡慕他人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发展节点，千万不要让别人的节奏带乱了你的节奏。你只需做好自己，别人欠你的，上天都会加倍返还你；现在欠你的，将来都会连本带利的补偿给你。乾隆勿用时，就埋头苦干；养精蓄锐时，
也别着急出人头地。一旦轮到你出头了，没人能压得住你。我们经常说，生死有命，富贵在天，冥冥之中自有天意。2022年3月22日，东航腾冲到昆明的飞机坠毁，机上132人全部遇难，其中黄先生因没赶上飞机而取消了这趟行程，辛先生因航程马带星号被阻止登机。这2个人都因为没上这趟飞机而躲过一劫，成为不幸中的万幸。出事前，这2个人也许还为没有登机而懊恼，出事后才发现，原来老天爷特别关爱这2个人，让他们逃过这生死一难。要始终相信，世间所有的安排都有它的道理。时之冬偶，收之桑榆。如果事与愿违，一定是老天另有安排。我们每个人都不会一帆风顺，人的一生都是十有八九不如意，都会遇到各种各样的挫折。每个人一辈子走过来都不容易，在成年人的世界里就没有容易2字。很多的时候，伤痛都不是因为药物有多好，都需要自愈来解决。当你不如意的时候，当你遇到了人生低谷的时候，请不要再自己伤害自己。接下来我送你6段话，希望能帮助到你，让你早一些走出困境。1. 不为难自己。人的一辈子难活3万天，你怎么活着都是一天，快乐是一天，悲伤也是一天。很多的时候不是别人为难你，是你自己为难自己。把自己的心态放平，不要去考虑太多，焦虑只会让你颓废，所有的担心只会让自己更加焦虑。当你的心平静了，那么整个世界就会鸦雀无声。只要自己不去在乎，那么任何人、任何事都没有办法影响到你。已经过去的事情就不要抓住不放，已经不能改变的事实就要去放手。不要去担心明天，你的担心并不能改变什么，担心是诅咒，祈福才是保佑。2. 别去诉苦，不要见到谁都说自己多么倒霉，多么不幸。不是运气不好的，就是身体不好，这不顺，那也不顺，听起来像很谦虚，实则自证预言，就是自己在诅咒自己。总是不开心，总是唉声叹气，情绪过于消极，总是去想不好的一面。真的不要把一些不好的话挂在嘴上，逢人便说。我告诉你，一个人的嘴就是一个人的风水，好事不灵，坏事很灵。很多的事情就是这样，你心里想的事情总是会很灵验。就像有很多事情你并没有说出来，可你打开手机就会推送给你。你是不是遇到过这种情况呢？这就是说，很多的时候我们心里一定要阳光一些才对，一切都会逢凶化吉。3. 失败也是对你的一种保护。一个人一辈子经历一些磨难，经历一些挫折，都是很正常的一件事儿，不可能事事如意，一半惊喜一半遗憾。
有些事情失败了，老天让你做不成，并不是你运气不好，那也许是在保护你。别去抱怨，也不要去气的不行。在咱们每个人的命运里，所有的万都是有定数的，得到未必就是福，失去未必就是祸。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没有别强求。关上一道门，就可能打开一扇窗。很多的时候，鱼和熊掌不可兼的，不可能所有的好事儿都会发生在你的身上。明天会怎么样，谁也无法预料。想开了便是晴天。4. 不去改变别人。总是想去改变别人这件事儿，是非常愚蠢的一件事儿。装睡的人没办法叫醒，道理再多，也不如南墙管用。所以说，永远不要去试图改变，也不要去强迫谁会觉醒。就算你的境界很高，不管你的阅历有多么的丰富，都不要去做这件事儿。因为每个人的基因不同，家庭环境不一样，想法不同，认知不同，所追求的东西也不同。不要用自己所认为的东西去约束别人，也不要去道德绑架谁。只有自己能改变自己。你讨厌的人很多，别人也会讨厌你。有些人需要选择保持距离，需要选择离开。你在意的多了，就会痛苦自己。就算夫妻之间也是同样的道理，谁也无法改变谁。5. 学会独处。一个人经历的事情多了，很多的事情，很多人的人都能看懂了，看开了，总有一天自己就像一个局外人一样，会回顾自己曾经的点点滴滴，回顾自己曾经的故事，然后无奈地笑一笑，摇摇头，嘴角上扬，露出无奈的笑。人生也不过就是一个过程，只要自己努力了就好，也尽力了，也踏踏实实做过了，坦坦荡荡，虽忧患亦畅天怀，问心无愧，这就足够优秀了。能治愈自己的从来不会是因为时间，其实就是自己内心深处的那份释怀和明白，懂得了远离人群，懂得了享受孤独，这个时候才真的成熟了。6. 知足常乐。一个人一定要知道知足常乐道理，很多的痛苦都是来自贪婪。知足常乐的道理不仅要懂，要学会去做才自己。告诉自己，自己已经很幸福了，不缺衣少穿，时不时还能吃一顿猪头肉，喝2两小酒，有的时候还可以睡到自然醒，还有节假日，身体健康，这就是已经很幸福了。如果一生没有遇到战乱，也能逃过天灾，少遇坏人，没有大病，那已经就是幸运之人了。如果你还能有一个和谐的家庭，虽然不能大富大贵，但从来不缺吃少穿，还有3、5好友，那就是上天的恩赐了。容易满足就是幸福的源泉。你发现没有，在你身处低谷期的时候，周边的朋友都会越来越少，但你要知道，
你身处低谷期的时候，其实就是上天在度你。请你在这里记住，我们要在低谷期的时候修心修行。有一个玄学的真相是，如果老天想送你一份人生大礼的时候，一个好的机会的时候，但又害怕你此时的能力不够，接不住的时候，他就会先把你推向低谷期，去磨练你。低谷期这个时候，整个人的性格、三观和格局都会发生质的变化，巨大的变化。因为在低谷期的时候，各种不顺，别人有时候看不起你，别人践踏你，对吗？别人会说你的坏话，还有人落井下石，对吗？此时你唯一能做的，就是在痛苦当中挺住自己，不断地开始磨练自己，提升自己，改变自己的生活习气，一点一点地开始走向高光。在一体的角度看，人生发生的一切，没有绝对的好坏，没有绝对的对错，一切都是为你而来。一旦你开始觉醒，你就会明白，无论是春风得意，还是深陷低谷，都是上天以不同的剧本场景来丰富你的意识，强大你的气场，促进你的圆满。物极必反，否极泰来。人生绝境，往往是一个人彻底脱胎换骨的真正开始。拥有了这种根本意识，遇见挫折的时候，你就不会自乱阵脚，临阵脱逃。有没有发现，那些能在困境中快速脱颖而出的人，一定是具备了某些特别的精神品质，坚守了某些不可动摇的底线，最终逆天改命，迎风起飞，扶摇直上。越是艰难处，越是见修心的功夫，遭遇困境，更要守身如玉，身体通透，语言光明，精神干净，坚守3个能量底线，假以时日，人生必定飞龙在天。01，坚守身体能量底线，以通透之气坚守身体能量底线。经历过大的磨难的人都有这样一个经验，那就是无论境况多么糟糕，只要你的身体能量出现提升迹象，人生大的转机马上就会到来。在身体上下真功夫，回馈必然超出你的想象。能量一变，气场就变，老老实实的回到自己，把身体搞好，能量起来后，不仅自己命运改变，周围的人也会跟着同时受益。身体对了，一切都对了。安静下来，好好的抚摸一下自己的全身，认真地关照每一个部位，你会有一种瞬间开悟的感觉。反复放松自己的身体，从上到下，从外到内，从皮肤、肌肉到骨骼骨髓，到五脏六腑，到神经血液，到每一个细胞，全然的放松，全然的欢喜。身体有强大的智慧能量，你只管回归，只管放松，身体自然会灵活运作，生机满满。每日打卡，假以时日，身体与精神都会出现光明变化。
02坚守语言底线，以正向之能坚守语言能量底线。语言的力量比你想象的更强大，语言的本质是流动的能量，鲜活的意念，强大的信息。你每天所说的话会进入你的身体，进入你的神经血液，进入你的每一个细胞，最终成为你的潜意识，成为你的命运。一个人处于低谷状态时，能量不足，身心守不住本位，很容易失去对语言力量的敬畏，在意念下坠的轨道中胡言乱语，说怨天尤人的话，说消极低沉的话，说忧虑恐惧的话。困境中更要多说有利于身体的话，感恩身体每一个细胞无私的奉献，感恩宇宙赋予的身体自我疗愈能量，感恩身体内隐藏的一切本自具足的智慧。困境中更要多说有利于环境的话，天地之间每一个有情众生都是自己生命的延展与丰富，给他们至真至善的祝福，随时随地良善的意念，本质上就是加持自己的身心能量。困境中更要多说有利于觉醒的话，多说良知良能，多说仁者爱人，多说敬天爱人，多说天赋使命，多说心神合一，说到感动自己，感天动地，上天都会来帮你。每天睡前放松自己，在安静平和的自信清净状态下，把自己精心加工过的能量辞职入到自己的潜意识中，带着喜悦安然入睡。醒来即是生命的重生，一切都是全新的自己。03坚守动机底线，以至善之心，坚守动机能量底线。越是艰难处，越是修心时，遭遇挫折失败，更要让自己的精神空间亮亮堂堂，干干净净，光明正大，这样才能吸引更多的正向能量与资源，尽快进入人生事业上行的通道。初心不忘，动机至善，把全部的精神资源100%投入到自己真正热爱的事业中，投入到人生使命中，身心共振，心神合一，在内在良知良能的光明照耀下全力以赴，进行大胆的意念想象，大胆的精神演绎，大胆的现实实践。头顶3尺有神明，不要纠结，不用期待，不管结果，只管向内用功，只管善护心念，只管一心一意建设内在工程，回到生命的一体本源，进入身心合一的精神频道，意气风发，顺势而为，一切自然而然，一切美好当下发生，心怀极致的慈悲，感恩万物，日行一善，时刻向周围的人、事、物及周边环境发射真诚祝福的意念，让和谐美好的信息在当下生根发芽，开花结果。没有困境，就是解决困境的最好方法。你是一切的根源，你对了，一切都对了。回到你自己，
无我利他，意识里自有全部的人生答案。身口意即至归中合一，动机至善至纯，至诚至净，起心动念皆是光明。这就是你艰难时刻最好的护身符。今天和一位同修聊天，他问我什么是心智成熟。心智成熟就是明白了一切事物因缘而生，开始接受变幻无常。越是经历了沧桑的人，越会明白，人最无力抵抗的就是天意。时运来的时候拼命抓住，时运去的时候淡然处之。也正是因为洞悉了这一点，他们能够平静地对待世事的变迁。住高楼的时候不会洋洋得意，而是暗中打点一切；守住江山，跌落谷底的时候也不会一蹶不振，而是安心蛰伏，以待时机。心智成熟的人明白了知足常乐，欲望开始逐渐变小。年轻时凡事都想胜天半子，心中总有壮志难平。后来才逐渐明白，有些事儿上天让你做不成，其实是在保护你。年轻时所鄙夷的那些碌碌无为，或许是很多大人物历经千难万险之后也达不到的返璞归真。不少厉害的人活了一世，到头来还是败在一个贪字上。因此，心智越是成熟，越懂得顺其自然。但这个顺其自然不是两手一摊的不作为，而是竭尽所能之后不再强求。山雨欲来，风满楼，大雨倾盆来临之间，多有狂风做警示。其实人生很多时候也是，我们生活中会发生啥事，老天一早就会有暗示。天要渡你，必有吉兆。这5个征兆一出，就是上天的眷顾。你一定要抓住这个机会，留下4个字：时来运转，等着接受你的好运气吧。第一，如果你身处低谷，最困难落魄时，觉得苦日子很难熬下去，这个时候你身边的人能够伸出援手，助你一臂之力。自古锦上添花比比皆是，雪中送炭寥寥无几，那你就要注意了，这是老天给你的提醒，给你一场苦难，让你知道谁才是你真正的朋友。遇见这样的人，一定要牢牢地抓住，好好的珍惜，用全力去回馈。第二，当你的工作和爱情遇到了挫折的时候，这个时候你一定要冷静下来，别草率地去解决一件事情，因为这是上天给你的考验。没有挫折就没有进步，无论是工作还是感情，都需要你做出正确的选择。这也是你人生道路的一个重要的转折，只要你选择对了，你的人生才会变得更加的平坦。第三，开始有自信。自信是一种非常美妙的品质，是心灵与灵魂凝结出来的一种精神，无论顺境逆境都不会被外界所转，它可以让你在生活中取得更大的成功。如果你开始感到自己有了更多的力量和勇气，那么这就是一个很好的迹象，说明你已经开始走运了。
第四，身边出现高层次的人。有些人小肚鸡肠，见不得别人好。如果身边出现了比自己厉害、聪明、有钱的人，你要是能够结识这些贵人，那么你一定能从他们身上学到很多宝贵的知识，更好地提升自己，拓展更多的人脉。其实贵人真的是一生难求几个，所以遇到这样的人，一定要牢牢地抓住，好好把握住自己生命中的机会。第五，懂得了感恩，开始有利他之心，站在他人的角度思考问题，持续地创造价值。懂感恩的人心宽，懂良心的人路宽。时间久了，别人都想靠近你，你的磁场一旦发生改变，境随心转，连贵人都会从天而降。有缘人，感谢你看到最后。如果今天的影片对你有所帮助，请按个赞给我响应。还没有订阅频道的，请点击右侧的订阅按钮，与我们建立更深的连接。随缘加入会员，与同频之人共修福报。随喜转发，传播善知识，让更多迷茫的人、颠倒的人看到灵性和智慧之光，让我们的世界变得更美好。